存出醍醐，我常呢。一性圆通，一切性；一法蕴含，一切法。一叶普现，一切水；一切水业，一叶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尽足，一切地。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子劫。一切数计非数计，以五灵劫合交涉，不可毁不可占。以若虚空悟崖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岂不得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摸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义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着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匡惑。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智潮汐事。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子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记浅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无果难调制。气盛眼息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赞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尽见林间独自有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